大家好，我是阿健，做一个温暖的厨师。想要大展厨艺，当然得有个好帮手。所谓好马配好鞍，少了它可不行。磨刀不误砍柴工，一把锋利的菜刀会在你使用的时候得心应手。那您在家是否经常磨菜刀呢？菜刀磨得好，可是能给咱们省不少时间和精力。今天阿健有时间给大家分享一些日常磨刀的好方法，让你轻松磨出锋利好用的菜刀。那菜刀在什么情况下需要磨呢？首先我们把菜刀垂直于灯光下，如果你能看到一条白色的反光线，就说明这把菜刀需要磨了。之所以出现这种钝线，无非是以下3种原因：第一，刀尖被磨平；第二，刀尖出现了卷刃；第三，刀尖出现了封口。因此我们磨刀的目的就是让这条钝线消失，恢复刀的锋利。常见的磨刀方式有3种：横磨、斜磨、竖磨。首先介绍横磨的磨刀方式。第一步，先将磨刀石放入水中浸泡10分钟左右。我们在案板上准备一条湿毛巾，这样可以避免磨刀的时候打滑。所有菜刀都有一条弧线，这是为了切菜的时候更省力。先把磨刀石上面浇上淡盐水，这样可以防止在摩擦的过程中产生高温。说一下握刀的姿势，大拇指顶住刀背，刀背位于大拇指正中间，食指按压在刀身上，另外一只手保持扶稳住的姿势即可。刀背和磨刀石之间始终保持一个食指的高度，这样大约是10度左右。磨刀采用的方式是轻推，重拉就是轻轻地推上去，然后稍微用力向后拉回。因为前推是强刃走，而后拉是顺刃走，所以后拉时要加力，这样既可以磨好刀刃，又避免刀刃受损。磨刀采用3后4带中间的这样方式，也就是前面磨3下，后面磨4下，中间磨1下。当然这个也不是绝对的，主要是根据刀的磨损情况来进行。除了轻推重拉之外，整个磨刀的过程力度是一个曲线变化的，具体来说就是由小变大，再由大变小。最开始磨刀的时候需要力度较小，因为磨刀石和刀刃的贴面积很小，微小的力度的操作可以有效的保护刀刃及保护油石。随着磨刀的持续，磨刀石和刀刃之间就会变得越来越贴合，就可以逐渐的加大力度，磨到最后刀刃变得越来越锋利。一面磨好以后，我们翻过来继续磨，保持正反两面磨刀的次数差不多即可。整个磨刀的过程中，我们需要不停的加盐水，盐水沸点更高，降温效果更优于清水，磨出的时间也不需要洗掉，那是优良的磨盐剂。就这样不停的正面反面反面正面，一直磨到我们看不到钝线为止。现在就可以把磨刀石反过来，用另外一边铅磨继续打磨，同样反复操作，只是需要特别注意，目数越高力度越小，动作越慢，避免用力过猛出现卷刃。好啦，这个时候菜刀已经很锋利了，家庭已经足够使用了。如果不小心出现了卷刃怎么办？那么可以采用第2种磨刀方法，斜磨可以消除卷刃。斜磨的方式和横磨是一样的，不同的是角度。像这样斜着来回的磨，因为磨刀的方式和力度与横磨一样，这里就不过多于介绍了。斜磨磨出来的刀强度和锋利度都是排第2的。最后分享的方法是竖磨，先把刀放平，然后稍微的上翘，这样来回竖着磨。这种方法只作为修复卷刃和重新开封等特殊情况下使用。很多人都喜欢这样磨刀，因为比较简单，
这样磨刀除了把刀磨得越来越直之外，还会损伤刀刃。速磨过后，刀也会变快，毕竟刀不管你怎么磨，也总比不磨强。给大家看一看磨好之后的刀锋，用它来切土豆就跟玩似的，根本就不需要用力，轻轻一拉就切好了。相比于没磨刀之前，切土豆都容易打滑，但是按我这个方法磨过之后，真的是轻松100倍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阿健每天分享生活小技巧和美食。要是今天这个视频对你厨艺有所提升的话，那么记得给阿健点个like，或者评论转发出去，让更多朋友看到。非常感谢大家支持和鼓励。今天关于磨刀的几种方法就给大家分享好了，请大家多多转发，让更多的人关注，也让在看的朋友能磨出一把快刀。视频到此结束了，视频最后祝大家天天开心，8颗牙齿晒太阳。